这支影片上片的时间是7月19，也是我46岁的生日。那我选择在这一天来说明一下我跟前员工怎么了。我不会讲到底谁对谁错，我只会讲整个事情发生的经过。在今年的5月有一个新闻，这个新闻的影片在没有经过我的求证，也没有经过我的同意下，就擅自使用我自媒体的画面。这部分我已经去警察局报案。那里面的前员工有提到公司积欠薪水这件事情，我这边都有汇款记录，还有现金签收，可以证明我没有积欠任何的薪水。我跟前员工有争议的不是薪水，而是奖金，因为在奖金的计算过程当中有发现有灌水的嫌疑，所以在发放奖金的时候，我们拿现金，有希望他们签一个签收单，另外还要签一个切结书，里面就是说如果未来计算出来有任何的争议，希望可以多退少补。但是像我们的奖金，举例来说，比方说这个会员买了10万块的教练课，他可能会有3万块的奖金会发给教练，里面他并不是执行奖金，所以如果这个会员如果退费的话，正常来说我们是希望你这3万块必须还给公司，但是我们可以先发给你，那这也是保障公司、保障会员、保障教练一个方式。当下公司也是希望他们赶快把钱都拿走，但他们的立场表明就是他们不会签任何的文件，因为说这是律师告诉他们的，而且他们也希望走劳工局，甚至走上司法。那公司的立场就是尊重，那如果你们要这样的话，我们也就是配合。在我们协调完没有多久之后，新闻就爆出来说我积欠薪资这件事情。那台湾哦，是一个有法治的地方，假设我真的违法的，你们应该去报警，而不是利用媒体去伤害别人啊。如果我真的做错，我自然会有该负的责任，我自然会被法律给处罚，而不是像你们这样子用变声的方式去报媒体，或用抹黑造谣的方式去伤害我的品牌，伤害我的人。因为这件事情当新闻出来的时候，我已经认为这势必要走向司法了，司法最后的判决才是答案。这也是为什么我一直选择不出声的原因，我在等司法的判决。现在你们指名道姓的未审先判公开在你们自己的网络平台对我进行造谣抹黑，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些前员工在网络上面的一些留言。然后接下来公司陆续接到会员给我们的纯正信函，有几十封，内容都是一样的，只是名字不一样。里面有提到公司经营不善，将由打铁来经营300。我先来讲第一件事情，300壮士在2023年的时候业绩相当好，我们有401报表可以去证明这件事情。再来，我们跟打铁的合作是为了让健身有更多元的发展，所以我们选择跟打铁合作，那合作的内容也是机密，又是用这种抹黑的方式去吓会员，让他们用一样的格式的纯正信函来要求退费。看到这个其实蛮难过的，原则上我们退费是一定会处理的，但是我们走的是政府的退费机制，因为这个才是合理的。这几十封纯正信函可以发现内容几乎都是一模一样的。那我想跟想要退费的会员讲，第一个，公司没有问题；第二个，跟打铁合作，公司只会越来越好；第三个，如果你们要退费的话，公司绝对会退，但是是会依照政府的退费机制去处理，这也是我们给你们的一个交代。至于抹黑公司的部分呢，公司这边一定会走法律程序去处理，因为我们要的是一个公道。好，最后我想要表达就是说，我还是不会说这件事情我是对是错，因为司法没有判决之前，任何人都是没有错的。今天如果司法判决我有错，我会跟大家道歉，但是我不会在网络上面抹黑别人、造谣别人、伤害别人。公司其实没有问题，也请各位会员放心，有问题的绝对不会是公司，有问题的往往都是人。